OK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rry。 我们今天呢来台南美术二馆，我们来看这个千载难逢。就是呢，千载难逢就是可以在台南呢看到这个故宫的国宝翠玉白菜。 Let's go。 啊，国宝里面贴封条，你们是哪一个朝代的？宇宙的哦。美术二馆，我们来看翠玉白菜。我从来没有看过翠玉白菜，从来没有看过翠玉白菜，看过吗？当然有看过啊。翠玉白菜，提来煮菜用的吗？全部都搬来台湾。台湾。清明上河图，然后会动，那就是大家在这边生活，走来走去的，还有那个牛车。以前公仔是不是？筷子、金汤匙。好了，看完了 A、B 馆，然后我们准备到 C 区呢，去看这一次的重点——翠玉白菜。这边吗？都可以。可以透到后面的人。这很像那个冰花饺子，像那个冰花，很酷哦。这一盘啊，他没有写啊。好了，这次的重头戏翠玉白菜。把这几个人作品混在一起，变成 AI 这样子。就类似像那种收藏公仔的感觉，对不对？那还有那个盒子680，所以它价值300块，有那个2980的，然后22000的。高级版跟平房版，还有一般市民版。对。然后我们看到了一个国立故宫博物馆，还有一个封条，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啊，国宝里面贴封条，你们是哪一个朝代的？我们是来自宇宙的。宇宙的哦。好，拜拜拜拜，再把你寄到台北故宫啊，拜拜，把你封起来。好了，寄去台北故宫啦。
哇，哦，完美店哦。好，我们来这边喝下午茶。这边景的话，可以看到 UIJ 以外街旅馆，然后台南市的铁皮屋，铁皮屋顶。这怎样吃？你说搅拌而已，他们要怎么吃？好了，这边还蛮不错的，就是来这边不冷不热，很舒服。OK， 今天带大家呢来台南美术二馆呢来看一下翠玉白菜，蛮特别的。然后呢，市民的话100块。如果不是市民的话呢，200块入场券。一封条。你放久一点，它就增值。对对对，它变成那个古董的这样子。它上面的那个小配件都是可以拿下来的。好。就是如果要固定的话，可能要。好，翠玉白菜，还有这只公仔。欸，它还有这只娃娃呢。这只娃娃真的有，好可爱！它限量还有吗？它这个好好笑。什么？它那只娃娃还有吗？那一只现在是采预购制，因为它是手缝的。哦，那一只多少钱？2490。哦，2490。2490。旁边那个有一个金的，有一个大的。对对对对对，有看到了。我们已经拍完了。哦，是哦，好好，等去抽卡去打卡这样子。手缝的，不是用脚，是用手。好可爱哦，太可爱了。去打卡，去拍一拍就有了。然后它现在这个包装还蛮精美的，四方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呢带大家来这边呢看了。这个故宫的国宝，然后呢，我们到楼上呢餐厅呢，这个完美的餐厅用餐，还蛮不错的。所以大家呢来台南玩的时候呢，可以抽空来这个台南美术馆走走。那以上影片呢，希望你会喜欢。一样呢，如果你喜欢，分享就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 Jerry， 下次见喽，拜拜。